当年那个说美国的屎都是香甜的中国女孩，她的生活究竟现在过得怎么样了呢？一个本该前途无量的中国公派留学生，为了一张美国绿卡，不惜当众抹黑自己的祖国，并留下这么一段炸裂发言。 When I took my first breath of American air, the air was so sweet and fresh and utterly luxurious. I grew up in a city in China where I had to wear a face mask every time I went outside. 他满心以为靠着这一番刻意讨好的表态，就能顺利留美工作，扎根海外，走上让你我羡慕的人生巅峰。可现实情况却是大众喜闻乐见的。一个连祖国都能背叛的人，终究得不到任何人的尊重。当年那个极尽谄媚的女孩杨淑萍，不仅没能如愿留在美国，反而接连被多国职场拒绝，最终狼狈归国，无人接纳，彻底亲手毁掉了自己的大好前程。今天我们就客观完整的聊聊她的故事。1993年，杨淑萍出生在云南昆明一个条件优渥的知识分子家庭。在90年代，国内大部分家庭还在为温饱奔波挣扎的时候，他就已经拥有了远超同龄人的生活条件。父母都是高学历人才，从小就给他提供了优质的教育资源和安稳的生活环境。得益于家庭的熏陶，杨淑萍从小就聪慧好学，学习成绩一直稳居班级前列。不光文化课成绩拔尖，各类兴趣特长也毫不逊色。在老师、邻居和同学眼里，他就是标准的别人家的孩子。而高中毕业后的杨淑萍更是顺利拿到了极为稀缺的国家公派留学名额。可能很多人不清楚这个名额的含金量。公派留学是国家为培养顶尖人才设立的扶持政策，学费、生活费全部由国家承担，只为让优秀学子出国深造，学成归来，建设祖国。当时的杨淑萍是众人寄予厚望的未来栋梁，所有人都笃定她学成后一定会回来发光发热。没人能想到这趟赴美之旅会彻底改变他的本心。2012年，19岁的杨淑萍远赴美国马里兰大学开启留学生涯。初到异国他乡，环境、文化、生活的差异慢慢让他的心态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他没有潜心钻研学业，反而被西方的舆论风气裹挟，逐渐开始否定自己的祖国和家乡。随着毕业临近，留美定居的念头在他心里愈发强烈，但现实摆在眼前，想要靠常规方式留美定居并没有那么容易。他的家庭条件再好，也无法支撑他长期在美国无业生活。虽说学业优异，但远没有达到美国顶尖企业争抢标准。于是急于留美的杨淑萍选了一条最愚蠢也最没有回头路的捷径，那便是抹黑祖国博眼球，以这种行为递上投名状换取留美的机会。2017年5月21日，马里兰大学举办盛大的毕业典礼，表现优异的杨淑萍当选中国留学生代表，站上了演讲台。当天台下坐满了行业精英以及他的父母，这本是一场值得骄傲的人生高光时刻，却被杨淑萍变成了一场极尽谄媚诋毁故土的闹剧。演讲开篇，他就开始刻意抬高海外环境，贬低自己的家乡和祖国。最让人难以接受的是，他公然睁眼说瞎话，声称自己在昆明生活时空气质量极差，出门必须佩戴多层口罩，不然就会被污浊空气影响身体健康。直到来到美国，才呼吸到了自由香甜的空气。5 years ago, as I stepped off the plane from China and left the terminal at Dallas Airport, I was ready to put on one of my 5 face masks. But when I took my first breath of American air, I put my mask away. The air was so sweet and fresh and utterly luxurious. No more fog on my glasses. No more difficult breathing. No more suppression. Every breath was a delight. 这番离谱言论当场让在场的中国留学生无比愤怒，而台下的部分外籍人士却纷纷鼓掌叫好，场面无比讽刺。但凡了解昆明的人都知道，昆明素有春城的美誉，空气质量常年稳居全国前列。当地气象局公开数据显示，昆明全年空气质量优良率超 90%， 一年中绝大多数时间空气清新，空气质量更是常年优于杨淑萍所在的美国马里兰州。这场演讲迅速传遍国内外网络，无数华人网友怒斥他忘本背叛祖国，纷纷到他的社交账号留言批评。可面对全网的质疑和指责，杨淑萍没有丝毫愧疚和悔改之心，反而态度嚣张，笃定自己的选择没有错。他甚至公然回怼网友，觉得大家都是嫉妒他能留在美国，还口出狂言，大放厥词，极致吹捧美国的一切，荒唐地表示就连美国的粑粑都是香甜的。在他的认知里，这番抹黑祖国的演讲是献给美国的投名状，只要跪得足够低，
讨好的足够到位，就能顺利拿到绿卡。可他万万没想到，自己的卑微讨好换来的不是优待，而是彻头彻尾的嘲讽和抛弃。毕业后，杨淑萍信心满满的向美国各大知名企业投递简历，满心期待能收获心仪的 offer， 可现实给了他致命一击，所有简历全都石沉大海，为数不多的面试也全部惨遭拒绝，只因美国企业的高管看得远比他通透。他们表示，一个连生养自己的祖国都能轻易背叛的人，那么他的人品和底线早已缺失，根本不值得信任。没有哪个企业会愿意聘用一个背信忘义、毫无家国情怀的人。事业全面碰壁的同时，她的感情也彻底宣告破裂。留学期间交往的男友得知她求职无果，签证即将到期，没有丝毫留恋，直接抽身离开，彻底失联。彼时，杨淑萍梦寐以求的爱情事业双双落空，留美定居的美梦彻底破碎。走投无路的她终于放下高傲的姿态，不再执着于知名大企业，主动降低标准，投递各类普通小企业。好不容易入职一家小公司后，她又眼高手低，心态失衡，工作消极懈怠，最终没过多久就被公司辞退，屋漏偏逢连夜雨。此时她的美国签证正式到期，申请续签也被直接驳回，彻底失去了留美资格。无颜回国的杨淑萍接着来到韩国，试图凭借美国留学的履历在此立足。她天真地以为自己的海外学历能成为加分项，可现实却是韩国人也得知了她过往的叛国言论。而职场的底层逻辑从来都是相通的，任何国家的企业都不会信任和接纳一个毫无底线的人。在韩国漂泊的日子里，杨淑萍没有收入来源，只能坐吃山空，蜷缩在狭小的出租屋里，生活过得窘迫又落魄。曾经风光无限的名校学霸，彻底沦为漂泊异乡的无业人员。走投无路，他最终只能放下所有骄傲，狼狈不堪地选择回国。回国之后，杨淑萍试图重新开始，可他的黑历史早已传遍全网。国内所有企业都对他避之不及，屡屡求职碰壁，彻底看不到出路的他，终于在舆论压力和生存压力下公开发布道歉声明。但明眼人都能看出来，这份道歉毫无诚意，没有半点真心悔过。不是因为认识到了自己背叛祖国、抹黑家乡的错误，只是因为走投无路，无法生存，为了谋生被迫低头。时至今日，杨淑萍早已淡出大众视野，过上了隐姓埋名的低调生活。她回到昆明老家，深居简出，几乎断绝了所有社交，没有稳定工作和固定收入，只能偶尔接一些零散的文职翻译，灵活补贴生计。大部分时间都依靠父母的退休金生活。曾经手握顶配人生剧本，被万众寄予厚望的天之娇女，最终因为自己的虚荣、无知和忘本，亲手毁掉了锦绣前程，落得人人唾弃、啃老度日的落魄结局。